啊，民进党这几年来啊，讲一套说做一套，到现在什么都破灭了。搞四年没有办法让人民有希望，那就应该换了。我这八年几乎是没有进步嘛。还是叫农民不管玩意，靠的花弄死啥建设不得走了。反而就是让更多人民很失望。我们建设了五毛。我爸下面不理啊！阿秘书长一定要轮替，俺这别贪污，给阿姨目睭变较金呢。做不好就是要政党轮替。民进党建工拢讲也好笑吼，大陆人无身份证，是要安怎来阮台湾做工过？大陆的学历是不可以考证照的，既然不能考证照，怎么可能来我们国家职业呢？那无可能啦，那法律是看无变安怎教。那是你骗人啦，无这种代志啦。开放观光，不是开放大陆工。找无翁，是找无钱啊，不是找无翁啊。白白波，你要变恶波。强惊雄啦，上惊无天良啦，这种恶波实在有够雄的啦。乡亲啊，若是国民党不加呢，你会甘愿无？结果是民进党不加呢，台南、高雄，你敢挡会掉呢？因是讲你要照顾咱农民。大家再坚持一下吧。你不说劳工是你心里最软的一块？劳工本来就是我们民进党心里最软的那一块。台湾的家族的心态，台湾大卫有劳工郭老师几乎有别了解一本相同，可能没。我要跟大家保证，民进党执政之后绝对不会缺电。目前所花的电并不是不够用，而是剩的不够多。在妥协，改变的门已经打开，忍耐到了临界点，天平早已经倾斜，我们还能相信谁？对于那些贪得无厌，早已疲倦，一次又一次却换来的只是欺骗，故事永远不会完美，只剩谎言。请你回家投下一个心愿，不是为了反对，只是不想再被消遣。的屋檐早已疲倦。